孙俪的演技扣人心弦，翻摄自微博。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由中国女星孙俪主演的电视剧《那年花开月正圆》讲述女商人周莹传奇的一生，孙俪细腻的演技大受好评，掀起热烈回响，不少明星也纷纷入坑。丽晶日前在脸书 PO 文大赞孙俪，也提出一个剧中的 bug， 引起网友讨论。丽晶大赞孙俪演技，但也提出剧中疑惑，翻摄自丽晶脸书。丽晶在脸书大赞《那年花开》非常好看，更对女主角孙俪赞不绝口，说她是少见360度无死小美女，认为不论镜头如何折腾，她还是很漂亮。当丽晶与老公一同观看这部戏时，老公发现剧中孙俪的儿子怀仙在地上打滚时，左右耳上各有一道反光，让她相当好奇，并向网友询问答案，但网友们似乎都没注意到这个细节，认为丽晶夫妻看很仔细，笑问是在办案吗？也有人解答是固定假发的胶带，因假发只戴一半，需要靠细线支撑。剧中人物耳朵上的反光引起讨论，翻摄自丽晶脸书。